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哦。那影片就是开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柏勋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录我们的推荐频道 EP 第四集啦。那我们第四集的话，要推荐哪个频道呢？大家应该可以看到这个 logo， 还有这位人物了吧？这个人物跟这个 logo 很明显就是大家都知道的 MeTuber 阿尼米鲁，杏仁米鲁。那今天就是推荐杏仁米鲁的频道，赶快去订阅他，他已经200,000了，希望他可以迈向下一个100,000、300,000，或是下个200,000、400,000，再就是600,000、800,000，再就是100,000啦、啊，100,000上去啊，就开心啦。那也希望可以去多多订阅他。那他的话是自称是自己是6岁的金土系美少女，对，金土系的美少女。那我就在这里就是推荐大家这位 VTuber 安妮米鲁 channel。影片就结束啦，喜欢我的影片，影片相当喜欢就订阅，打开二次铃铛，要求你二次铃铛才会接收到我下一次影片或直播讯息。那每周要是不定时发片直播，还有什么问题用 FB 粉丝团、YouTube 留言区、Instagram 都还有 Discord 都可以私讯我，拜拜。